今天要不要跟阿美阿姨回家？要不要哭哭？不要哭好不好？然后去跟阿美阿姨打勾勾。哭哭阿姨，六位在那个路边的。你有借到背包了吗？好，你背包里面要放什么？越南。你爱阿美阿姨哦，干嘛那么忙？准备什么东西那么忙？